声律启蒙字东温，人对己，量对姜，有神对虚荣，实花对温业，俗欲对富阳，丁何子汉中宗，寿好对调良，流动风淡淡，花圃月东龙。春日正义雕看蝶，秋风路径也奔强。剑术遥光，笔者干戈成勇武。玉屏色字，书评诗酒永思常。